你刚刚怎么了？你自己想。我刚没有怎样啊。你确定？我没有怎样。你老实说哦。我没有怎样。你老实说就没事哦。就没有怎样好了，人家听说打嗝的话吓对方，他就会停止打嗝。你有停止吗？我没有停止。你还在打嗝吗？我没有打嗝啊。有，你刚刚明明在打嗝啊，你现在还没有打嗝？现在没有啊。好了吗？我看有没有好下来。1分钟，1、2、3、4。他认真起来，然后他就忘记了打嗝了。所以这个有效，对不对？对。因为那一天有一个那个影片，就是有人在商场里面打嗝啊，然后有一个人就说：“你偷什么东西？你老实说你偷什么东西？”他说：“我没有偷东西，有没有偷东西？你不要乱说。”然后就说：“哦，没有，我是看你在打嗝，我吓你。我听说人家吓，他说你该不要这样吓我嘛。”你是不是偷东西了？没有啊。不好意思，打嗝是不是好了？打嗝是不是好了？